索德罗斯，流传于大陆剑士口中的最强剑圣。自出生以来，他便对剑抱有莫名的感情。孩童时就显露出惊人的剑术天赋，年仅十岁便获得了剑魂的称号。对剑术越发痴迷的他，踏上了修行之路。就算是再简陋的武器，在他的手中。 也能施展出华丽的剑术。在索德罗斯的眼里，只有绝境才能最大限度地激发出人的潜能。而立之年，索德罗斯再也找不到能一较高下的对手。这位最强剑圣已经成为了大陆剑士们无法逾越的传说。厌倦了毫无激情的对决，他再次开始了漫长的修炼。 魔剑的神秘女人出现，克拉丽丝世人从未见过自我意识如此强烈的武器。她的高傲与挑衅成功点燃了剑圣的战意。大战过后，索德罗斯成功征服了魔剑。那位神秘的女人承诺，会带他挑战更强大的对手。 为此，剑圣随他一同前往了那座死神的峡谷。这里的时间的确过得很慢。如你所说，这样也有更多时间可以修炼了，不是吗？当初你说让我在这里等待，直到和那个人战斗的一天，还记得吗？当然。 如果我再修炼两千年，能和他一战吗？恐怕有点难呢。你是说还不行吗？哼，有趣，想想就觉得有些兴奋呢、啊。这座塔里的人们，并没有你想的那么弱，应该足够你修炼很久了。艾泽拉洛伊，与赫尔德一样。 都是泰拉的幸存者，他究竟有着什么样的目的？他下定决心，一定要阻止克尔德的阴谋。艾泽拉离开绝望之塔，继续寻找保护其他使徒的方法。阿拉德王者峡谷北部，不知何时起，几座神秘建筑凭。 只要得到死神的认可，就可以获得强大的力量和无穷的财富。挑战死神的人日渐增多，却无人知晓他们的真面目。而峡谷深处，传闻中的绝望之塔，那位剑圣也正守在其中，等待着挑战者。